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那么每个礼拜五陆港股解析，在我们线上的是丰业财经执行长谢陈彦。陈彦，其实呢，陆股在农历春节前后就突然转为非常的强劲，如何看待？因为我觉得大家在谈这个陆股的时候啊，基本上就一直担心中美贸易战的问题嘛。嗯，哦，就是说你看陆股开始在跌，大家会担心陆股在涨的时候，大家又担心三月一号的事情。嗯，但是我们也最近就又昨天也有消息出来说，可能这个期限会再延长两个月。结果在担心的过程中，我跟各位报告一下，上证指数啊，今年为止到目前的涨幅是9.05%。哦。然后恒生指数是10.01%，国际指数是10.33%，也就是说，在我们担心跟绝望当中，它不知不觉已经涨了10%了。对耶。对啊，然后，哎，不到一个半月的时间，涨将近一成很多，哎。对，那所以变成是说，如果我们做过很多的统计哦，就是说长期的操作当中，如果你错过最佳的一个买进点，把那个部分扣掉，其实大部分的绩效其实是普普通通啊。所以说，那你的意思是说已经来不及了吗？不会，当然还就是还有机会哈。嗯，那实际上我也跟让大家知道几个有趣的一个数据哈，因为我们一直跟大家讲，就是说一个指数要上来，它一定要靠这个最大的几个全指股来带动。嗯，那因为上证五十它全指股最大是工商银行。嗯。然后第二个是中国石油，第三个是农业银行，第四个是贵州茅台。嗯，贵州茅台今年为止到目前的绩效是24%。嗯，所以大家原先最担心的贵州茅台，其实今年到目前为止它已经反弹超过20%了。嗯，所以这个其实是我在讲，就是说有时候贵州茅台是股王嘛，大陆的。对，现在还是吗？现在还是啊。Okay. 那之前最高将近800块嘛，然后所以它快崩盘，大家就想要疯了，怎么会这样？怎么办？这很担心嘛。就没想到今年到目前为止，它已经反弹超过这个20%，24%。然后之前表现也非常好的中国平安，嗯，哦，今年到目前为止上涨，今年哦，我们不要讲最低点嘛，我们就讲今年它是16%。所以实际上行情早就已经在发生了，大家还在怀疑担心的时候，其实行情已经发生了。那因为我们也跟大家讲，就是说 A 股其实对台湾人来讲，我们要投资其实还是有一点点不这么便利的话，那我们走恒生指数，就是不管我从副委托也好，好，我直接其实我们要去我们在台湾走副委托，或是我直接到香港开一个户，其实都蛮方便的。嗯，那以这个市值排行来去看的话，最大是腾讯嘛。嗯，好，那第二是中国移动。嗯，那这个第三是建设银行，再来是汇丰控股，第五个是友邦保险啊。嗯，那腾讯这个是在恒生的部分。恒生的部分。嗯，好，那这个腾讯到目前为止哦，今年是涨了8.8%，嗯，中移动是10%，嗯，那尤其是友邦保险是涨15%，嗯，所以而且如果我把恒生指数的成分股哦，这样摊开来看啊，再摊开来看哦，总共50只左右哦，那今年就是说今年一开春我就随便买啊，就是说我闭着眼睛前50档是不是？对，那我就随便买。嗯，当然也有运气不好会买到没有涨的哈，总共只有3只。嗯，就我开春随便买3/50，如果你买错的话是50/3。对，然后买错最惨是赔3.75%。OK。对，但是如果说我随便买刚好买到对的，嗯，然后我就乱买，那随然后有。1,2,3,4,5,6,7，2,4,6,8,10，1/5的机会会获利20%左右。OK， 就所以实际上我强调这一点，所以那个就是那个射飞镖的概念这样子。对，就我射飞镖，所以这个在告诉我什么？就是说，其实它的股市已经开始动了。嗯，就是我既然飞镖随便乱射，我可能都有1/5的几率可以获利20%的话，
表示这个股市已经在动了，不是我们会选股或是我们很厉害然后就有一种错觉，哎，你看我们好像很会选所以赚的钱，其实不是，是因为它的股市已经开始动起来。那基本上好，但我们其实担心的是我们会不会错过了最佳时机之后它就会变得无利可图。对，所以基本上我们就去把过去从2001年以来整个 A 股也好 A 股的部分我们做一个统计嘛。那实际上就是说大部分比较好的一个投资的一个期间大部分都是落在它的就是股市整个就是会有比较明显的涨幅，然后但是我们当然我们也去看看在这个之前它是不是有比较明显的一个修正，结果发现确实就是大部分的涨幅的表现都是落在二月到四月，嗯，然后这二月到四月之前也确实都有比较明显的跌幅，哦，所以等于是说今年去年的十一月到今年的一月这一段时间来讲，本来就是也是常态性的 A 股表现比较差的时候，然后又遇到东美贸易战，okay. 大家的信心也比较低落，嗯，但是实际上进入二月到四月，本来也就是常态性 A 股比较好，而且大家别忘了今年的过年比较早，嗯，所以等于是说过完年以后，它就更容易的去表现。如果说以过去来讲，我的农历过年在二月中或二月底。那变成我前面到底要不要涨？我前面一个多月，我到底要不要表现？嗯，所以过去也发现在，在第一季的表现期间，它的这个周期比较短。我一查发现，哦，原来那一年农历年比较晚。嗯，但是这一次农历年过年比较早，所以变成它有机会可以比较早，这个表现的时间跟空间比较充足长，对，比较充足。那过去因为 A 股现在是熊市，这个是我们是确定的。那过去我们就去看说整个熊市它的一个调整，基本的调整是35到47个月，嗯，哦，就调整的时间从高点到低点，嗯，调整的幅度是47%-73%，哦，这跌幅是很大的，很重啊，对，35到47个月是调整的时间，到目前为止是42个月，哦，42个月哦，所以它调整的接近尾端了，时间已经非常足够了。嗯，那幅度是47%-73%，现在其实已经跌了53%了。嗯，就是我们讲低点来看，所以不论空间也好，时间也好，其实都已经达到一个满足的条件，然后又进入了所谓一般来讲比较有表现时间周期的期间。好，那当然股票贵还是便宜，也是我们衡量的一个重点嘛。嗯，那A 股的本益比它是11.5倍-18.4倍，就是从历史来看最低最高，我把区间抓出来。嗯，现在2440点是这今年的最低点嘛？嗯，就是这一波以来最低点，刚好差不多在今年靠这附近，它是13.2倍。嗯，就是这个是最近的低点是13.2倍，然后股价净值比历史区间是1.48到2.06，嗯，股价净值比，嗯，那2440上证指数2440，它是1.42，2440就是今年的那个几号啊？就是一月，我看一下这是几号？一月四号的时候，所以从这个估值的位置来看，其实也在低点。好，对，所以。你从这里面你刚刚讲到的第一个它的熊市就空头市场嘛，对，时间上来讲的话时间满足点接近了，接近不敢说一定已经100%，但是已经接近了，对，好，然后第二个是呢就它的结构上来讲，你从一月以来的表现来看，不管是股王的表现然后全职股的表现，其实看起来这个结构也正在酝酿，对，然后呢时间点又已经来到了他们这个惯常性的最容易上涨的二月到四月，对，所以你觉得这一波应该不会这么快的结束它？结束，对，所以我觉得还是把握一下，因为你说下半年怎么样，因为明年怎么样，很多人对整体 A 股的一个经济结构啦，还有它的资本市场的脆弱性，因为基本面的部分还是有疑虑，啊，觉得很脆弱嘛，对。对，那所以那你说我总不能等到整个基本面好了，哎，叭叭叭之类。投资市场本来就是把握一个机会，就算它是一个反弹好了，那我们也把握一下两三个月的时间能做
我们还是去操作、啊、所以你会你不会是一个就是一个从这边开始一个长线的心态，你是一个我先以两个月到三个月然后来考量他的心态，我可以这么讲吗？对，那实际上我们在过年前我也跟大家讲，我们一月就开始在买股票了嘛。我跟大家对，那时候你说你已经开始在分批这样子，我们已经在买了。那基本上我觉得说它长线会怎么样，坦白说我们也是边走边看。嗯，我们也是边走边看。虽然人家说三岁可以看出它 这的未来，但是我们也是边走边看。 对，这个是陈燕呢，说真的，他跟一般人操作很不一样的地方，他会有一个假设，但是呢，他那个假设都一定会设计好那个技术上面的高低点，一旦他跌破那个低点，或者是涨破那个高点，跟他假设不一样的时候，他会立刻改变，因为他不会去这个坚持，他要的是跟随市场，对不对？对，那所以我觉得现阶段大家不要想太多，因为我看有很多很负面的评论，都是来自于经济学家，各位记者都是经济学家，OK？ 所以不用那么负面了哈，边走边看。